亲前一段时间他过世了，他的遗愿就是把他的骨灰撒到长江当中，然后流向大海。对。那天的天气是，就是刮风，大雨转小雨。下午呢，就基本不怎么下雨了。但是呢，风还是挺大的，风力还是比较明显的。就是在撒骨灰的时候，刚好刮的就是大风，然后这个大风就把骨灰吹到了顾女士的身上。就准确的讲，其实是脸上，还有一部分刮到了他的嘴里。我其实就是想为我父亲举行一场，庄严的葬礼，但是这是我爸朋友圈里的，确实不是我有意。这个人跟道歉的人，当然，因为我这样的是不是一个人无心之举，给顾女士的生活带来了困扰和不便，在这儿呢，借助我们这个事故现场栏目，给顾女士表达一个歉意。我说完了，主持人。相信广大市民和所有的观众朋友都能看到刘先生诚恳的歉意，我们也感谢刘先生到我们事故现场，谢谢你。啊，这期节目到此为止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再见。林红莲，你过分了。好了，OK。对呀。佳怡，等等。